过了很久，山上来了一群伐木工，砍下了三棵树。第一棵树被做成了装饰料的马槽，第二棵树被做成了捕鱼的渔船，第三棵树最惨，砍下来之后就被遗忘在木材厂的角落。许多年，许多年过去，第一棵树做成了马槽，还放在谷仓。某一天，他迎来了一对年轻的夫妻，在冬深夜，一阵阵风后，年轻的妈妈生下了宝贝孩子，就安放在马槽之中。罪的人背着这个书